那最后就是像男性很关心的性功能的障碍，其实也跟呼吸综合症息息相关。大家好，很高兴今天来到这个频道跟大家分享。那我是台北医学大学附设医院的胸腔内科主治医师许尚夫医师，那同时也是我们睡眠中心的副主任。那睡眠医学是我另外一项的专长。那很希望今天的分享可以对大家有帮助。那根据国外的一些研究指出，大概在成年男性有将近4到5成的人会有打呼的现象，那女性大概是28%所以男生大概比女生高了1.5倍。那这件事情在肥胖的病人身上，BMI 超过27以上的人，他的打呼的概率会再升高2倍所以换句话说，一个肥胖的男性大概8、9不离10都会有打呼的问题。那打呼到底要不要处理？其实打呼应该要处理，因为打呼很有可能就是睡眠呼吸综合症的一个症状之一。那国外有统计不管你今天有没有做过检查，知不知道自己有睡眠呼吸综合症，他们光去统计打呼的人他的一些健康状况，跟没有打呼的人相比，就发现有打呼的人，他的颈动脉狭窄的比例跟他高血压的比例都远高于没有打呼的人。常见的睡眠呼吸综合症，除了会影响睡眠品质不佳、白天精神不济，那因为长期的夜间睡眠呼吸中止，会引起夜间间歇性的缺氧。这件事情其实对身体各处都很有伤害。那我们可以以几个大方向来说明，像是常见的心血管、脑部如果你有睡眠呼吸综合症，你没有治疗，你有很大的概率会在5到10年之后发展出像是轻微的而言，就是高血压、心律不整或是经常会感到心悸。那严重一点，有时候心肌梗塞或心脏衰竭，在我们的诊间或甚至住院病人都偶有可见。那脑部的部分，常见一开始初期的问题是容易头晕、头痛、记忆力不佳。那如果这件事情再拖得更久，运气稍差一点，脑中风或早期的失智，其实我们都也有经验过。那除了脑血管、心血管的一些影响之外，它对我们的代谢系统也很有影响。呼吸综合症的人会比更多没有呼吸综合症的人有更高的比例会有一些脂肪肝和糖尿病的问题。那这种呼吸综合症的脂肪肝跟纯粹肥胖的脂肪肝又有不一样，因为呼吸综合症的脂肪肝主要来自于它夜间的缺氧导致的发炎，所以这类的脂肪肝比较容易在未来老年的时候进化成肝硬化。那最后就是像男性很关心的性功能的障碍，其实也跟呼吸综合症息息相关。其实呼吸中止跟癌症的关系也被大量的研究现在已经有很多大量国外的文献证实，呼吸综合症如果不治疗的话，会有比较高的罹癌的机会那以我胸腔内科最常见的肺癌来说，有呼吸综合症跟没有呼吸综合症相比，有呼吸综合症没有治疗的人会比正常人高出30%，增加产生肺癌的可能性。透过刚刚的分享，我们已经知道说打呼很有可能是睡眠呼吸综合症的一个症状。那如果有睡眠呼吸综合症，除了影响睡眠、白天的精神之外，也会大大的影响我们身体的各个器官的健康。所以如果你有打呼，你怀疑自己有睡眠呼吸综合症，那我们下一步要如何做呢？可以到各大医院的睡眠中心去挂睡眠门诊。那基本上所有的医院的睡眠门诊都能提供相关的检查。那这检查分为2类，一类就是在睡眠中心在医院过一夜的最完整的睡眠多项生理检查，它是健保有给付的一个最完整、最标准的检查。那近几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我们也很推荐民众可以考虑居家的睡眠检测它更加的方便便利。那这2个方式都可以来确定你有没有睡眠呼吸综合症。那一旦被诊断之后，该怎么治疗呢？其实这个目前是因人而异的因为很多人想到呼吸综合症就会想到正压呼吸器，也因为这样子不愿意来接受治疗，也不愿意接受诊断我们会依每个人的状况去对症下药。所以有些人甚至用一些鼻喷剂，有些人甚至做一个小手术，
或是戴止鼾牙套，都可以得到很好的控制。当然，比较严重的这群病人，可能正压呼吸器还是他最主要的治疗利器。希望经过今天以上的分享，可以让大家对睡眠呼吸综合症跟打呼有更多、更明确的了解。那最后再提醒大家，在外国西方人，他们应该都是肥胖的病患才会有呼吸综合症。但在亚洲族群，像台湾、日本、韩国，因为我们人种的关系，我们头颅骨没有外国人那么的立体，所以我们的呼吸道比较狭窄，所以我们不一定要肥胖才可以有呼吸中止症哦。